现在是2024年4月份啊，距离我上次2023年9月份这个塞纳在这个 Granville 的丰田迪勒保养已经过去半年了。因为丰田迪勒的保养周期就是7000公里加半年，这个先到为准。我现在跑了6000多，然后也半年了。为什么撑到了4月底呢？因为本来公里数跑得少，二加上呢，我意识到这种东西还是需要有一个人帮我拍，我自己拍的这个还是不大好。所以呢，王老师最近终于休息了，可以帮我记录一下这个过程啊。我觉得，介于上次的那个飞度保养的经验，这次其实更简单，因为只换机油，然后没有变速箱油。那其实没什么好说的，非常简单。网上一搜这个保养的内容一大把啊，唯一值得介绍的就是我作为一个这个有钱必省的人啊，这3个滤芯有点介绍，就是我从国内海运过来的。这个呢是这个丰田纺织，其实也就是丰田这个代工厂啊。还有一个值得介绍就是我这2种机油啊，这个是我去年黑五的时候买的 Deal 啊。36还是35？因为它现在原价大概是45，好像最近涨价涨到50了。不过常年 Deal 最近涨了几块钱，也大概在37、38。然后我的飞度用了3.3升，现在因为它一桶是这个4.73啊，5垮脱，所以这台机器用的是如果换机滤的话是要用6.1升，所以理论上这个应该是刚刚好啊，一桶加上我上次剩的。看我这种省钱的极限操作，2桶就2个车能不能实现啊？主要这2个。好，工具就是一个2把中飞，这个是普通中飞啊，这个是带扭矩的。大飞应该用不上，如果这个车是标准扭矩打好的话，其实大飞是用不上的，以防万一。拆 O-ring 的一个小起子，机油扳手，必备的手套，手套一定要戴。刚才拍我塞这个。OK， 上次我说了，这个厨房纸特别重要，一是可以，主要是用来擦油啊，但是应该用完整一卷。你看，枕头，这个还是很紧啊。他们这些小孩儿干活真的是，所以我永远忘不了我第一次在国内换机油的时候，我这个机油没打开，你知道吗？绝了，真是。然后这个垫片要换啊，这个放油螺丝垫片。趁这个机油往下流的这个期间啊，我把这个空气滤芯换一下。其实呢，这个空气滤芯可以不换，但是你看啊，这个问题是这样的。你看啊，这个地儿是不是有一半没有？这是为什么？因为这款这个空气滤芯有2款，一个便宜的，一个贵的。我当时呢就在本地这个零配件商买了一个便宜款，后来发现只能到一半。看这个厚度直接差一半啊！看这个进去，就这个效果。就好了。1年换一个也就。看，它这个有箭头，你装的时候按照这个箭头装进就行了。这个也有个 up， 把这个装上就行了。好了，绝了！真的，如果要是没有这个扳手，我又拧不下来。这帮小哥保养小哥，中国和加拿大是一样的，根本不按标准扭矩给你搞，又是巨紧。这个胶圈把它拿下来。
用新油旧油无所谓啊，只要给它润滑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会还有个 O ring，就是这个底下这个放油的这个。OK， 25。OK， 先把这个小的上次剩的这1点几升加进去。我跟你说，这个小起子巨好用，你知道吗？是有点多就不好加，你知道吧？打我弄一把。好。把它弄平了，再看一下机油量，应该 OK 了。应该是没事儿。12万公里啊，保养的。他让我12万1000保，然后我跑了6200公里，所以其实他就是让7000换嘛。这些油是上次那个飞度里面的变速箱油和机油啊。我就把它全倒到这桶里头，到时候过2天去那个 recycle 的地方把它给处理掉，因为那个管上粘了，看不出来。哦，我知道了，看见了，就是这儿，对，可以，就这样了，好。